一下，听我说两句。哎，明天呢就是除夕了，按照医院的老规矩，择期手术顺延到年后，能出院的都办理出院。一是让病人回家过个年，二是医护人员也能轮休几天。但是，你们都懂的，生老病死可不会绕过春节的，所以可能会值班。经过3个月的故障排查，没有一台样机发生过问题。我现在可以非常确切地告诉大家，我们可以进入动物实验阶段了。王海明，你之前是过分自信，这次又过分小心。如果人外医院比我们快，我都算你头上了。王工，你可真是凭一己之力，生生地将动物实验推迟了3个月。比起快，稳定性好更重要。我认为这3个月不叫浪费时间。哎呀，既然都这么说了，那我们就暂时定年后吧。年后做第1例动物试验怎么样？没问题。跟护员的合同还有一些后续的协议要签。协议的事别跟我聊，去跟医务处聊。有人比我们会讨价还价，是吧，欧阳处长？知道了，走了。我去跟他谈一下啊。哎，主任，这王工和欧阳处长一向不对付，他俩一块合作，